现在4点多钟了，还在刮风，外面。白天的时候刮了一整天的风了啊，本来想着风停了再继续出发，结果现在睡醒了之后啊，还在不停的刮风，因为刚才无聊嘛，在这里睡了个午觉。我那个快递还没拿呢，还放在那个箱里面啊，比昨天大多了。这个风昨天也刮风，就是那箱炭没拿。不过我现在也不担心，这个煤炭挺充足的，在路上捡了不少的这个煤，主要就是刮着风啊不方便。刚才还下了点小雪。今天做了个重大的决定，想着今年要回去过年，所以刚才我在网上买了个车票了。去年坐的是那个硬卧，就是在辽宁的时候坐火车回去。那时候坐那个硬卧感觉好压抑，因为空间太小啊，它3层的嘛。今年的话就打算坐这个软卧回去了，总共花了980块钱。这个距离比去年坐的那个距离远得多了。今年好像是2000大几百公里啊，要坐40多个小时的火车。其实火车票跟那个飞机票也差不多，如果我坐这个软卧的话，但是这个飞机也是很麻烦的，要转来转去，也没有直达的，这个时间精力啊什么的花去了是吧？最后也差不多，价格其实也差不多，所以我就选择了坐火车吧。今年回去玩一玩吧，因为去年也没回去过年，今年回去玩一玩，到时候过了年回来再继续。因为上次我也说过，如果不回去过年的话，就直接往新疆那边走；回去过年的话，就等来年再去新疆那边了。没事啊，到时候是吧，可以欣赏下新疆那边春天的美景啊。到时候春天的景色那边翠绿一片，肯定也很美啊。到时候回来再继续吧。这个风现在还不停的刮，本来我还想着出去买点什么回来，等风停再说吧。你看，我自行车也被大风吹倒了，还锁着还是被它吹倒了，这风太大。这个火车票我是提前买的，因为怕到时候春节难买票，所以就提前把这个票给买了，将近还有10天呢。到时候要把小黄车拉到这个山丹县还是这个张掖市区附近啊，把这个小黄车啊、自行车放上来啊，放在看看谁哪里啊。要是没有的话，找个旅馆也行啊，找个旅馆看看人家院子大的话，也可以放在那里，给人家一点费用。去年也是这样子的，到时候看看吧。因为时间比较充足啊，到时候可能要在这个山丹县附近啊，还是这个张掖市区附近还要玩一段时间啊。到时候到了时间就坐火车回去了。现在已经是晚上的6点半了，天马上要暗下来。我先到这个乡附近啊，先打包什么回来吃吧，因为现在风还在刮的，只是说小很多了，在外面也不方便做饭。哇，吹在那个脸上特别的冰冷。打包了个辣子鸡块啊，还有个米饭。雪花满天飞，看到没有？好美啊！哇，这个雪下的也不小啊。其实刚才我回来的时候是逆风骑行了，所以说这个雪一直往我脸上拍打，我头上应该都会有点雪了。为什么说南方湿冷啊，北方干冷啊？你看，如果南方那边像现在的这样的天气，下雨的话是吧？不湿哒哒的又冷，这边的天气又干燥啊，一个雪拍打在身上也不会打湿衣服。哇，这个雪景挺美的啊！不知道有多少南方的小伙伴没见过雪的小伙伴，你们像我一样，小时候也有个梦想，然后到北方这边来见见雪也是不错的啊。我的梦想已经实现了。还记得年少时的梦吗？像朵永远不凋零的花，陪我经过那风吹雨打，看世事无常，看沧桑变化。那
那些为爱所付出的代价，是永远都难忘的啊。吃饭了，去外面打包了一份这个炒鸡块，是他们店的特色来的，挺多肉的，也没有土豆那些杂七杂八的，就放了点辣椒。今天晚上就吃这个了，加上这个米饭，总共60块，这个58。放到上面也是一样可以烧了，现在都泡泡滚了。外面风大又下雪，不方便做饭，也没什么菜在小黄车里面可以做着吃了。吃不完可以留点明天中午煮点其他东西吃，反正我今天有水回来。昨天我走那个路说下坡30公里，其实也没有全是下坡，有上有下，大多数是下坡而已，也有下来推坡的。不像在太行山那边，上坡就是上坡，下坡就全是下坡。它标注的不属实。哇，这么大块肉！今天吃饭加上这个票，都花了1100块了。其实它原本的票价是900块的样子啊，因为我前面买了没抢到，后面有一个是直接就能抢到出票要快了，所以说要多扎点钱。因为现在过年了，怕抢不到票，所以我就选择那个，就多花点钱，相当于优先出票。希望明天不要再刮风了，真的。等我先到县城那边去先，到时候在那附近好好玩一玩。